被开错刀，他到医院自焚，反遭判刑。身上淋满汽油，扬言要自焚。王姓男子这么大的动作，是因为在把我开错刀啊。他过去因为自杀未遂被送到更新医院治疗，他认为因为更新开错刀导致他气胸，为了要让社会大众知道更新严重医疗过失，才纵火报复，这样记者才会采访。最后被警察制服，王男认罪，并说十分后悔，称自己有重度忧郁症，且纵火前有先大喊要民众离开，请求轻判。但台北地院认为他在医院纵火严重危害他人性命，而且他当时神志清醒，判他3年8个月。东新闻综合报道。